弯的。嗯，呵，跟你一样。这边是炸的，直的。烫，吃过多种吃法，还是觉得炸的最好吃。炸爆了一个。这东西为什么这么香？嗯，大瘦，大瘦肉，我这有。这鸡皮炸得老脆了。你最近为什么如此文雅？因为我本身就是一个风采翩翩的男人。要说古代，我就是一个才子配佳人。我跟你说话，我难受，肚疼。这个好酥脆啊！酥脆就是酥脆，好酥脆哦。